下双响炮，陈宏文夺首胜。大雨大雨之下，不过这些雨可挡不住两个人发威，一位就是拿下中职先发首胜的小飞刀陈宏文，另外则是单场交出双响炮的恰恰彭振明。昨天的兄弟象与义大犀牛之战在花莲开打，花莲乡亲特别捧场，又是一场5500人的满场球赛，球场也充满了原住民风格。相对先发投手陈宏文，回到花莲故乡比赛特别想赢，虽然才投了两局，花莲就下起了大雨，球赛被迫中断。不过花莲乡亲可是没在怕的，球迷们就在风雨中足足等了两个多小时。陈宏文在乡亲与老婆小孩面前投满7局失两分，再加上彭振明大爆发，单场两轰两打点，中场相对就以3-2力克犀牛，陈宏文夺下中职首胜，彭振明则获选为单场 MVP。动新闻花莲报道。